各位，这一章你们一定要注意听啊！现在我把药师经，就药师佛告诉我们众生的一段话，我提醒大家，药师佛怎么说的？他说：“有诸众生不识善恶。”有很多众生啊，他不认识什么叫做善，什么叫恶，不会分别，不清不楚，善有善报，恶有恶报，连这个基本的概念他都不知道。你做善，他一定会回到你身上；做恶，一定留在你身边。你没有办法逃避的。善恶的报应，因果报应是平等的，不能代替的。有的人因为不认识这个善恶，唯怀贪吝啊，只有心中怀着贪心吝啬，他就是一毛不拔，不知布施是己施的果报。他不知道布施，我们要关心别人，尽你所能来协助关怀他人。你不知道这样布施，以后你有失才有得啊。为什么你会只觉得很欠缺？为什么觉得我一切非常的贫乏？为什么你不知道布施以及施的果报？你有布施才有福报啊！为什么你印途开通？为什么你做事顺利？为什么人家都尊敬你？因为你是一个内心没有自私心，经常为别人在设想。如果你不懂这个布施，也不知道布施以后所会得到的果报，你连这个都不知道，愚痴无知，你是一个没有智慧、缺于信根，你信这个善恶因果报应的道理，你都没有，非常欠缺，连这个基础都没有。多聚财宝，每天看外在的东西，拼命的想要越积越多，这是凡夫众生的心态。没有修行的人，他是做什么？他希望越多越好啊！但是到最后，生不带来，死不带去啊，各位，对不对啊？哪一样东西是你的？你说我记很多很多啊，但是你有时候留给自己的子孙，他会不会帮你保留呢？他会帮你发扬光大呢？能不能把这些钱拿去做善事呢？他不懂啊，他也是吃喝玩乐啊。拼命把你这个钱糟蹋掉，不懂得父母的辛苦，他不懂啊，不知道啊。所以你看，这个很多人多聚财宝，都是积集很多的财宝，越积越多，勤加守护，每天就保护这个钱，每天就是在照顾这些钱。你想想看，你看到最后，你身体做不了主了，一命呜呼哀哉了。我身体为什么会这么破败呀？因为你过度劳累了，钱在那边休息啊。等到看你死了以后，一口气上不来，他还是在那边休息啊。你看我们人啊，守财奴啊，是这么样的勤加守护，见乞则来，其心不息啊。你看到一个乞丐，或者是想要跟你化缘的人来到你的面前，你其心不喜，你的心不高兴不欢喜，你的心是这样的，这么艰贪嘛？设不得已，假设如果不得已的情况下，你去行布施的时候，哎呀，我给你一点吧，这不得已嘛，看他赖着不走，好吧，我给他一点，如割生肉啊，好像割掉你身上的肉一样啊，很苦啊。他觉得好像是割他身上的肉一样的痛苦，心生痛惜，心里面产生非常痛苦，非常的爱惜。为什么我要给他？哎呀，我很勉强的，不是说欢欢喜喜的跟他结缘，不是，你是非常痛惜。像这样如此之人，这种人由此命中，因为你这样子，这种人到最后你的命结束了，要离开的时候，你会怎么样？生恶鬼道啊！为什么会恶鬼啊？各位知道吗？恶鬼道就奸贪啊，一毛不拔，自私自利，从来没有想到别人的存在。佛告诉我们，一切众生都是我们六亲眷属，人是不断的轮回，不断的转世。每一世过程里面，你还有很多亲朋好友，你很多爸爸妈妈、兄弟姊妹，你现在又转世了，你根本不认识嘛。但是实际上，这些人都是我们过去的亲人。所以，如果说你看，你从来都不为大家考虑，也没有一点点的同情心，慷慨解囊来为众生济世度众的心态，你生恶鬼道、畜生道就不懂道理呀，做事都经常违背天理，他只知道吃。我是畜生，那我唯一的目的是什么？
啊，就吃你嘛，我就吃你呀，抢你了，杀你了。这就在畜生道，因为过去种这个恶因，所以他这一辈子没有资格当人，他出生在畜生道，所以这是一定要还债呀，必须要还这个债。所以你看多悲惨呐！畜生也是我们人来转世的，有的那个畜生多聪明啊！你看狗啊、猫啊，它们非常的聪明啊。为什么有那么大的灵性？人来的哟，是人来投胎转世的呀。所以你看，如果一免世上刀兵劫，如果你想避免世间不要有刀兵，不要战争，不要有冲突，不要有杀人啊，一免世上刀兵劫，唯有众生不食肉啊！只有众生不要去吃那个肉。因为那个肉都是众生的肉，我吃它，下一辈子他吃我啊，恩怨难断，一世结成冤，三世报不完啊！永远都是你找我麻烦，我找你麻烦，所以人就不断的在轮回，不断轮回，这是我们最可怜的地方。药师佛这么清楚的告诉我们，各位对不对？啊，你们一定要谨记在心啊！尤其有心要解脱的人，有心要修福德因缘的人，更应该要处处提醒自己，我不能见贪，我应该尽我所能，能力所及，我要帮助别人，我要关心别人，让所有的众生都能够有好的未来。各位，我们来这个世间最主要做这么一件事情，然后你有精进的念佛，相信我一念佛，佛要救度我，高兴啊！如果我们要解冤释结了，把这些冤仇解掉，唯一的办法，你赶紧念佛忏悔，回向给对方。我曾经对不起你，我曾经伤害过你，我曾经得罪过你，我怎么办？现在我就念佛回向，跟你把恩怨能够冰释掉，把它化除掉。各位，这是我们应该做的工作，各位对不对？好，今天将这一章的很重要的道理来告诉大家。谢谢，南无阿弥陀佛。